手梗他小爷子家，说停尸房还是警察局？进去。哎呀，赶紧起床啊。妈，你干嘛呀？我们要去赶飞机，每天睡到大中午的，你看看你乱七八糟的，哪里像个女孩子？赶紧的，收拾收拾起来啊！闺女啊，赶紧起来，今天新店开业，默默一个人肯定忙不过来，一会儿啊去帮帮忙。哦，对了，洗完澡呢，记得把头发收一下，别把下水管给堵了啊！哦，淋浴头那个水管有问题，别忘了找人修。知道了。师傅，机场，机场。赵成了，快脱！不动是不是？行，我数三声数，刀可以飞过去了。一、二、别急，我这儿还有。爸，怎么是你？你来我家做什么？你怎么进来的？你老实交代，不然话我送你去警察局啊！不会吧？1503，你住对面，你怎么搬过来的？你为什么要住对面啊？你有何居心？
你老实交代啊！你是不是故意的？你是不是诚心找我麻烦？不许动！你怎么来的？怎么回去？赶紧走！哎，你干嘛？谁让你走这儿？这是我家，你是不是让我赔钱啊？说多少钱我都赔给你。哎，你是不是想讹我钱？你说句话呀，不要搞得我天天心神不宁的好不好？你是不是分裂？你什么星座的你？多少钱？哎，你别走，我陪你。干嘛呢？什么情况？没听明白吗？女孩舍不得男孩走，想让他陪她。哦。这就是你不对了啊！女朋友让你陪她，你就多陪她一会儿。你也是啊，要男朋友陪你，好好说话，别动刀子啊。不是。怎么不是？小两口吵架没问题，你别影响到邻居啊。是啊，得注意影响啊。下不为例啊，走了。没事了，没事了，小两口坐着玩呢。你看看，尴不尴尬？以后我还怎么在小区混？哎，你别走啊！你站住！哎，我说你了，你要我陪不陪了？你是不是有病啊？要不要我陪你了啊？神经病吧！说什么这是？喂，木木，怎么啦？哥哥，我忘带店门钥匙了，你什么时候过来呀？哦，我收拾一下，马上过去啊。嗯，好的。哎，对了，木木，我跟你说件事儿，特别邪门。昨天那个臭脸小哥又到我家来了。他怎么跑到你家了？你是被人跟踪了吗？本来我也以为是，结果我发现他就住我家对面。你说邪不邪门？你家对面不是没人住吗？嗯，对啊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突然就搬过来。那你可得注意了，最近你的星盘显示的可是要有大事发生呢。什么大事儿？你可别吓我啊！你先别害怕，但是你要搞清楚他是什么星座，到时候你来了，给你好好分析分析。哦，好，那行，拜拜啊。